挑战当我小姨面，对她闺蜜说土味情话。哎，你走路能不能注意点？那咋了？你撞我心上了。你是我的心多红，我的妹妹心跳也会。哎，我想吃面。什么面啊？在你的心里面。你是我的心多红。托托，嗯，我们的关系走到尽头了。为啥呢？我原本以为你只是节俭啊，没想到你还偷东西啊。不是，我偷啥了呀？你偷走了我的心。你是我的心多。妈呀，就你这熊样你还想撩我闺蜜啊？你这是癞蛤蟆找青蛙，你长得丑你玩挺花啊。你是我的心多红。看着那个，你饿不饿呀？饿点。我们等会儿去吃海底捞，你看可以吗？好呀，那走吧走吧。拜拜小姨。